各位观众，你是我的眼。哎，大家，今天我这一个 cosplay 成这个拉维亚的冠甲，这个造型你们觉得怎么样？请问主播今天是要抽货语些什么？不是，因为我们只有这个蝴蝶结，我找不到领带。这个很像是那个柯南那个领结，你们知道吗？而且我如果不戴眼镜看不到，你们知道吗？所以我要戴两个。我如果直接这样戴，我看不到。管家，您的服装不整，我看您是要被弹雕了。你说这个吗？啊，没办法啦，没事啦，好不好？而且我觉得这些外套怎么那么紧啊？我感觉这个 size 有问题耶，这套是我之前那个上节目穿的，感觉那个扣子跟快爆了，快跟那个克洛琳德胸前那一个扣子一样，很不舒服，感觉快爆开了。那我们今天准备这一套衣服，加上在我们这一个纳维亚的管家他的墓前，好不好？直接绘图转身复活了，我还准备这一个。等等，如果抽到纳维亚，我们就马上摇铃，好不好？这个你们知道什么吗？就是那个你今天去外面那个抽奖的时候，如果中奖，哎，不是招魂，不是，我这个是你今天如果去那个外面那个那种抽奖中心干嘛了啊？抽到不是会那个吗？一翻闪中奖，就一翻闪中奖那个摇铃好吗？不是招魂。请不要这样子。那这边好了啦，因为纳维亚目前其实我研队，我觉得我先抽过零加一次看看，如果运气够好，我们再考虑加码，好不好？那我们这边就先来开一个小小的盘好了，200好不好？哎、欸，还200太轻松了，我的实力200一定可以零加一。来了，我们即将制造奇迹，管家回来了。哎、欸，你们还记得管家两个名字叫什么吗？我记得一个叫什么麦什么的，一个叫麦威尔，对不对？年轻那个叫。小帅哦，麦勒斯哦，不好意思，麦威尔是谁？啊，是吗？麦当劳，不要麦当劳很饿啊！好了，走了，出发！你们知道说我今天要戴墨镜吗？其实有另外一个原因，除了为了要 cosplay 管家之外，还有另外一点，原神他抽到这个五星的时候是那个画面太闪亮了。布灵布灵的，非常的漂亮，所以我得戴墨镜，免得闪瞎啊！我得戴墨镜，免得闪瞎我自己，好不好？很怪，哎，没关系，大家不要紧张哦。我们原神这款游戏有时候也是没有办法的，我们只求等等出来，哎，不要是什么火系的大剑，或者是冰系的僵尸等等的，我们就尽量避开。哎，我觉得我这个位置没问题吧？真的，今天听我观众说，在这里五只都没有歪。哎，虽然我爸这么胡乱的，但没关系，我们就当他是真的。哎，有了吗？好亮！哇，我的那个墨镜无法掩盖出那明亮的金光，各位怎么说？滚！七七，你先离开。我今天还魂不是还魂，七七是把管家给叫回来，呼唤我们的纳维亚，好吗？不是呼唤僵尸，谢谢。不要僵尸，冷静。不要，我记得纳维亚他这个画面出到是画面是非常的饱满。各位怎么说？纳维亚被我的真诚所感动了，这就是什么感动？再来拿武器了，哎、欸，我觉得拿曼是不是就赢了？来了，各位，刚刚有人说三刀流误切之回关，冷静一下，我们今天要说的这个斧头好不好？那一把纳维亚拿那一把斧头直接开砍，再冷静一下 ，OK， 洗干嘛差不多啊，拉米拉桑，恭喜！陈先生，你毕业了！今天我怎么这么无情？哎，好像要再抽两只哎，我这个运气好像可以搞个2+1，还等你就变6+1了。不然再啦，不然再看个盘啦。哎，我的实力150，直接再两只吧，150两只纳维亚。来，准备出发了。我觉得这里 feel 很强烈，会提高值。再来跟他们那个老麦，还有另外一个绑马尾的那个小帅哥，谢谢你们为我这么轻松的把纳维亚跟他武器给带走，谢谢你们。再加把劲，我们再努力一下。好了，没关系，我们老话一句，别歪就好。恭喜陈先生。陈先生，恭喜您，您的这个五星纳维亚大小姐属性，谢谢，有料，绝对不歪的男人，
怎么说？我靠，今天怎么这么大？今天从来没歪，哇操，我的天！再努力一下，我感觉下肢一样不会歪。果然是坟墓有料，哎、欸，这里好猛哦、喔！哎、欸，你们要不要来这里抽啊？这里好像很强哎、欸。今天观众跟我说在这里超猛，看来是真的有料。那我要，哎、欸，蓝蓝棒，我们要提早出啊！不提早出，人就没了。大家有人看到我的纳维亚吗？好了，没关系了，蓝蓝班这里，你们不要紧张，我只要提早出，你们就领钱，王黑点数带走。我们恭喜陈先生，完全想不到任何歪的可能性，完全想不到，今天的我就是这么的有料。总不可能来个僵尸吧，对不对？怎么颜色有点绿，好像不够亮。哎，好啦，歪个一只能接受了。阿蓝蓝帮我真的没有办法了。好啦，其实今天运气看起来还行啦，只要我这里再提早出，今天就是有料的。我们现在几抽了？150加150、130、180、300，目前300，所以这里310。有料，各位，这就是今天的大玩。哎，今天真的好猛哦！有咯，纳维亚，有点东西啊。好啦，不要六加一啦，六加一，刚刚没歪就考虑六加一。我5万4拼四只，我想一下。哎，陷阱不行不行，我觉得原神这个游戏角色还是求多比较好。不行。二加一，我斗子哥还有机会上，我是不会轻易把斗子哥放弃的。二加一结束，好了，先这样啦。六加一太贵了啦，之后还有很多角色要补了。那个很会聊天真君，而且隔壁还有另外一个什么没的，不可以，原石省点用。那我们今天这一个二加一，我只能说今天就这样，我320抽搞定。如果各位想要抽纳维亚，这支精华应该会在纳维亚卡池这段时间上线，请你学我，墨镜100块。帽子150，西装外套随便，再买一个性感蝴蝶结。最后这个，你们知道这其实是什么吗？这其实是我昨天去老爹家圣诞老人拿到的。这个其实是圣诞老人那一个啦。圣诞老公公，嘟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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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不是招魂，不要乱讲话。那我们今天这个纳维亚二加一影片就结束了，非常感谢各位今天的收看哦。今天的大碗就是这么有料。Thank you.